啊，佛教弟子们，通权达理呀，合情合理啊，让这些受过菩萨戒的人，这个地方有法师讲解，受菩萨戒的人一定要去听经，他不去听经，他就犯戒。 啊，但是有距离的40里，距离40里，啊，你走路到那边去，听经晚上可以回去，啊，40里之外的可以不去，啊，40里要走多少时间呢？一般讲大概走4、5个小时。 1个小时走不到10里路啊，啊，都8、9里的样子，啊，应该走5个小时，啊，这是佛说的，在这个距离之内，你一定要去听。 啊，那么现在交通方便了，换一句话说，开车4个小时，啊，这样的距离，你不去听经，你就犯戒了。啊，如果你是大富长者，你受了菩萨戒，你自己有私人飞机。 那这个道场的时候，4个小时时间之内，你不去听经，你就犯戒了。个人工具不一样吗？你以前是走路的，啊，起先这些解释一定要懂啊，啊，这是什么护持正法，啊，做影响众，这个经你很熟悉了。 甚至你都会讲了，为什么还去听？做影响众，给初学的人增长信心。啊，因为大家看到哦，某某人在听，大概讲的不错，你看他们都来听。啊，这帮助正法救助啊！啊，如果这个地区有人，有真正护持。 护法的人，请法师常住在这个地方，啊，建立讲堂，啊，建一个小精舍供养法师，建讲堂、大讲堂供养大众，啊，请法师常年在这讲解，在这边教学。用现在的话说。 进修校啊，真的是如此。古时候的寺院庵堂就是学校啊，他学校可以开好多个班，学生程度不相同，有初级班，有中级班，有高级班啊，不同的程度，你做到不同的讲堂。 去学习，啊，有教初学的，啊，有教的已经入门3、5年，有教老行了十几年、20年的修行人，啊，不一样，啊，学佛教是教学。 释迦牟尼佛一生为我们表演的教学，除教学之外，没做别的。普贤十愿后面3愿是回向。
啊，回向是己，回向菩提，回向众生。菩萨不修普贤行，不能够圆成佛道啊！这个地方提出一个重点啊，菩萨若能够随顺众生，普贤摄愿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啊，随喜，嫉妒障碍、我慢就没有了。有嫉妒障碍，有我慢，决定不会随喜。啊，所以后面你会想，常随佛学是回向菩提，恒顺众生是回向众生，普界回向是回向实际，就是回向自性，三种回向具足啊。啊，因为恒顺众生就是随顺众生，就随顺供养诸佛，因为他本来是佛。啊，若于众生尊重尘世，则为尊重尘世如来。啊，都是从一切众生本来是佛这个理上